北京时间7月26日，根据 Slam 的消息，詹姆斯大儿子的球队 North Coast Blue Chiefs 今日在拉斯维加斯以48-3击败了对手，而詹姆斯、保罗和泰伦卢都观看了本场比赛。本场比赛中，詹姆斯的大儿子展现了自己出色的篮球天赋，还在中场上演了三分球绝技。詹姆斯的大儿子布朗尼·詹姆斯从小便开始练习篮球，早早表现出篮球天赋。早在2016年，布朗尼便带领球队获得了全国总冠军，这样的成绩十分优秀。而在今年夏天，布朗尼·詹姆斯再度成为焦点。在全美级别的 USBA 比赛中，布朗尼带领球队首场比赛狂胜对手54分。第二场比赛又狂胜对手38分，最终也毫无悬念的拿到了冠军。当然，作为老爸的詹姆斯也陪同儿子出现，在场边为儿子加油鼓劲。根据报道，詹姆斯的大儿子今年已经14岁，但是身高已经达到了1.8米，球风十分硬朗，无论是突破还是三分球都信手拈来，早已超越同级别的球员。也因为这样，布朗尼·詹姆斯目前已经获得了多所大学的招募，其中不缺乏一些十分出色的大学。关于与詹姆斯联手的问题，众多球迷希望能够看到小詹姆斯与詹皇在湖人队联手作战的情况。今年已经14岁的小詹姆斯至少还需要5年的时间才能够进入到 NBA， 而届时詹姆斯本人已经38岁，鉴于詹姆斯的身体素质以及保养程度，完全有可能等到那个时候，届时很有可能詹姆斯联手小詹姆斯的情景在 NBA 中出现。詹姆斯的两个儿子在篮球方面都有较强的天赋，而库里也迎来了自己的儿子，只是湖人名宿科比有3个女儿，期待有个小科比出现。